姐，你的脚干净吗？这边有可以充电的。然后前面有厕所，还有浴室。要下菜了吧？可以的啦。好，来。结果它这一台还比较亮。香喷喷。今天中午有一个疯子跟我说要不要来录，立马冲来，说录就录。来，他现在打灯光，然后我们第一次设备就已经算是90分，我打90分。好，来看看，我介绍一下哈，大厨，凤梨也是他准备的，还有洋葱，那个猪肉，梅花猪，来，啤酒也是去家乐福买的，然后辛拉面，还有菜，好 ，OK。哦，打光哎。散步，我干嘛不散步？是因为我们没时间。啊，今天因为就是临时起意，所以我朋友要上班，那、啊、我们就是早一点起来整理好了，要回城了。然后小木屋这边就是 feel 很好，可是到晚上会觉得有点阴森，而且蚊子会比较多。到我们搭帐篷的这一区，网红的家，然后在我们隔壁邻居，好，我们很守秩序，清理得很干净，这有四项。好，总结就是别人的车都不会让我失望，拜拜。